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Harry，来自澳洲体育的。那么今天呢，又是新的一个产品啊，然后来到澳洲体育。那么今天我想介绍给你们呢，就是这个新的一个声卡啊。这个声卡呢是来自澳洲体育的一个 AS2 的一个最新的全新的一个声卡。那么这个声卡的话呢，它是可以支持48V 的一个，还有5V 的一个声卡哈。那么这个值得一提的话呢，它的声卡呢，就是第一，它价格是不会高，那么非常适合一些的主播，比如说有一些喜欢在直播平台的，或者是一个 Facebook Live 的话呢，其实这台呢是非常适合你，因为它的那个特效你看一下哦，那特效是1100多哦，1100多。那么这个特效呢，一共有24种的一个特效，包括一些笑声啊，或者是一些音乐呢，或者是还有一个2个就是给你就是自己录的那个效果呢，可以录自己的那个特效在里面这边哈，然后还有不一样的特效在这边，然后还有就是值得又在一提的就是这个12种的一个唱歌的不同的模式，唱歌不同的模式啊，比如说我现在唱歌的话，我可以从1号到12号呢，可以按的话呢，它的那个模式的唱歌的 echo 是不一样的 ，OK。那么这个呢是整个设计起来呢，它蛮薄的，然后还有它就是蛮高档啊，因为然后它的那个现在目前呢在抖音也是很多人在使用这一款啊。那么我们来测试它的那个 echo。Hello testing 1 2 sound check 1 2。比如说我现在要刚才我所说的那些模式哈。Hello testing 1 2，然后每一个的都不一样哦。Hello testing 1 2 sound check 1 2，嘿嘿嘿，喂啊，你看，如果是喜欢用不同的那种的 echo 或者是效果来唱歌的话呢，这一台的那个声卡呢，真的是非常适合你哦。那么我们也可以off 掉这个声卡，然后我们自己设置自己要的那个音效都可以哦。然后我们来现在唱一首歌来测试一下这个的新的声卡，蛮好玩哦。然后来看看它的效果怎么样。现在我们来搭配就是 Blokobla 的 U87这个麦克风。其實無伴侶，也不必寂寞，正好將一切感覺遺忘。如若能習慣，忘掉你也不錯。我說我不哭向錯與不難過。再次見你，如何可決絕？乾這一杯，卻等於解脫。愛多一次，醉多一次，也得分手。醒覺後不再回頭。愛多一次，痛多一次，誰能忍受？一個人痛苦已足夠。那麼呢，這個呢，目前呢，我們還可以就是比如說現在我們可以挑選一些的不同的那個特效啊。Hello， 愛多一次，痛多一次，你看啊，這個按4號，哪得分手，也是有點不是很喜歡。Hello， 這個9號也可以。忘掉誰是我，暗心中獨坐。我是8號看，這個我 Hello testing 1 2，其實能習慣，離別你也許錯。這些所以很多種，那麼一般上我們都會用 K 歌 Hello testing 1 2，這個是 K 歌也有很多種的那個模式，所以這個聲卡很 powerful 一下。如何可決絕？這個是 professional。乾這一杯，卻等於解脫。那麼這個是按調呢，就是我要的。愛多一次，醉多一次，也得分手。醒覺後不再回頭。所以呢，這個的聲卡其實我覺得
很不错。如果是你喜欢唱歌的话呢，那么这个是很适合。OK， 那么今天就到此为止。那么如果有问题的话呢，你可以，或者是你喜欢的话呢，可以直接联系我们。OK，see you，yo。